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镂空花样。这款花样像盛开的花朵，漂亮大方，在衣服下摆、织一排或者全身织花样都不错。来看花样图解，它是11针12行一组花，针法有。上针、下针、加针和两个方向二并一，排花要排11的倍数，加2针，每边各加一针边针。下面来编织，我这里起了13针，一组花，第一行全部织下针。第二行，反面织上针。第三行，全部织下针。第四行，反面织上针。第五行，边针，三针下针，五针上针。三针下针，边针，第六行，反面织上针。第七行，边针。左上二并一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4次加针，3次一针下针，右上二并一。右上二并一，边针，第八行，反面织上针。第九行，跟第七行织法一样，边针。左上二并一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一针下针，加针，右上二并一，右上二并一，边针，第十行，反面织上针。11行，跟第七行花样一样，左上二并一，左上二并一，加针，
一蒸下蒸加蒸，一蒸下蒸加蒸，一蒸下蒸加蒸。右上二病一，右上二病一，边蒸十二行，反面之上蒸。重复一至十二行编织，这组十一针十二行的花样完成了。